好吃吗？没吃出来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你答应过我，半城门公子的事要给我做青团。大热天的还给你做青团，我对你好吧？好啊。5文钱，不用谢。吃都还没吃就要钱，万一不好吃怎么办？你在质疑我？你从来都话不多，微笑看我在啰嗦，却总晓得我在想什么。每次都要你哄我，其实我也舍不得，就很难说谁把谁掌握。我怀疑宠你是你的心机，让我决定离不开你，每一件微不足道的事情拼凑成感动浪漫的剧情，每一次为我紧张的表情，为我担心躲过那自己，每一拿着。好吃吗？没吃出来。你再吃一口。好不好吃啊？凑合吧。凑合。挺好吃的。干嘛？我要拿回去慢慢吃。这是我做的，你不说凑合吗？给我。我还没吃够呢。你不说凑合吗？你吃什么吃？你别吃。给我。给我。你放手。给我。你放手。给我。你放手。